这个小肘子啊，老弟给你酱的是软烂肉入味啊。说咱怎么去做的？别在家你就清水去烀。今天老弟教你做这个酱香肘子。在市场花30块钱买这个猪肘子，这上面有很多毛。你家有喷枪的可有喷枪，没有喷枪的，老弟教你，家家都是这种小的炉盘。点着火之后，把这个猪肘子咱放在这儿呢，咱把这浮毛那些烤一烤，最后把这个猪肘子完全放入这个炉盘上。记住了，肘子皮必须烤到这种状态，才能烀的时候它起泡。准备一盆清水，把这个烤好的肘子放入清水当中，咱用这个清水浸泡5分钟左右。这个时候准备一个钢刷子，对这个小干热球轻轻一刷，它完全刷掉。这种猪肘子皮越烤这种焦色，越炖的时候啊，它越起泡，而且它越好吃。完全清洗掉之后啊，咱控干水分放在一旁的备用。如果说您怕担心炖不熟，记住了，拿刀给它豁2个口。葱、姜、桂皮、香叶、干辣椒，这是必备的。有很多人说我不会炒糖色，今天老弟就推荐你一款让你在家小白秒变变大厨的一个调料，它的品名就叫炒糖色，而且记住了，它的配料表就是白砂糖和水，非常干净，你可以放心大胆的去使用。小小的1小勺，让你做3斤红烧肉即可上色。你看这粘稠度，家人们，你细瞅一瞅，这小粘稠度非常好。而且记住了，做上红烧肉无需你熬汤色，冰糖你都不用放，1小勺即可。这个时候咱提前烧的水，把这个猪肘子咱给它搞里头之后，你把所有的食材葱姜大料桂皮香叶干辣椒咱给它搞里头，把这个糖色咱放1小碗，因为咱这个汤多，因为它得需要炖制2个小时。这个时候加入少许的酱油，记住了，加酱油和加糖色就别加老抽，盐味精提醒咱给它搞里头。咱这个时候啊，必须得炖制2个小时左右。家人们，你看看这个颜色，炖到最后期的时候，我再让你看看这个上色的情况。这个时候盖，咱炖制2个小时，咱出锅就得开吃了。这个时候把肘子捞出来，颤颤巍巍的，你看看有没有食欲？而且你看看这个颜色是不是要比你在家做的还要好？撒上香菜末，这个时候淋入少许的老汤，咱即可开吃了。千言万语咱汇成一句话：关注老弟，还说不定真有点用。我们下个期更精彩，明天不见不散。